大象哥和西服小哥的组合吃12公斤的食物，你见过吗？一个超能吃，一个超级能吃。今天的一份咖喱鸡肉饭散发着迷人的光芒，咖喱的香气混合着大米饭的诱人，加上高热量炸鸡块的开心，这一顿饭就是可以让人回味无穷的感觉。白色大米饭就像一堵墙一样厚实，两人一人手里拿着一个碗，毫无默契，没有交流的，像是两个陌生人一样吃着东西。内部的碗比较深，汤汁放的比较多。大象哥和西服小哥想要完成打卡，是必须将所有汤料都吃光。咖喱酱里放入椰汁，而且将土豆块熬煮的化到汤汁里，拌饭之后一口下去绵绵沙沙的口感，让人感觉特别棒。如果酱汁里再放上一个洋葱，那就太完美了。两人一直在努力地吃着，属于自己的那份一点都不含糊。日本是最喜欢大米饭的民族，不仅吃菜要配米饭，拉面要配米饭，就连煎饺也得配着大米饭。都说日本大米特别好吃，而今天这顿咖喱酱配大米饭，算是所有和大米饭搭配的套餐里最正常的一顿饭了。终于在42分49秒的时候，俩人打卡成功。好了，今天的呆萌视频已经更新完毕，明天再来哟，么么哒。